要是拍台湾的长辈、老人的部分，老人的影像。不用了啊，好。王大哥讲，他帮你拍一张。好，没有了，他要个人照的啦。他要个人照，看镜头。我们没有照，没有照。他也要拍部落的人。人的一辈子是好像一天 ，baby 是早上，然后年轻是上午这样子，然后今天我看到那个夕阳很漂亮，我的感觉是这样子。老人是一天的最后，可以给我们看漂亮的。最美的时候。对。有人说，不用，那么了。可是有人是很开心，很 open。特别那个台东花莲的原住民，他们拍的时候自己高兴，自己enjoy，然后他们好像小孩子。pure， 然后拍，然后他们的笑的脸好棒。我还记得的人是巴家家，他们的眼睛很特别。Very strong。没有人这样子。我拍很多人，可是没有人这样子，只有他们。从镜头看看，有一点恐怖。他们只是小孩子，没有那么年纪大。可是他们的眼睛是 pure， 可是，看他们的眼睛，他们全开看镜头，一起看镜头，然后我看他们的眼睛，好像我进去他们的眼睛的感觉，然后有一点。我怕恐怖的感觉，所以我拍，那个时候大概有4个人拍家家。那个晚上我梦到他们的眼睛。好，那我想我们先休息10分钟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大概就是可能会加快一下脚步。那接下来我大概就会开始去介绍，就是舞台上面的应用。好，那我们在10分钟后再回来，谢谢。